北京时间8月13日 ，NBA 各支球队在这个夏天的补强基本接近了尾声。随着施罗德以1年590万美元加盟凯尔特人，自由市场上只剩下伦纳德和马尔卡宁2位大牌球员了。今天仅一夜，伦纳德正式官宣，篮网一喜一忧，湖人新决定，库里换搭档。伦纳德正式官宣，这个夏天自由市场上迟迟没有做出决定的有4名大牌球员，分别是伦纳德、乌布雷、施罗德和马尔卡宁，其他3位是母队不太想留他们。而伦纳德是自己想看看外面的行情再做决定。随着乌布雷加盟黄蜂，施罗德加盟凯尔特人 ，NBA 各支球队的空间基本都锁死了。伦纳德正式官宣，他决定继续留在快船。快船官方今日宣布，他们已经与自由球员科怀，伦纳德正式完成续约。据著名记者 Shams Charania 报道，伦纳德与快船达成4年1.763亿美元的续约合同，最后1年拥有球员选项。随着伦纳德的正式签约，目前 NBA 自由球员市场上只剩下马尔卡宁还没有着落了。篮网一喜一忧，篮网经过一系列的操作之后，他们今天一喜一忧。先来看忧的地方。根据 NBA 薪金专家 Bobby Marks 统计的各支球队的奢侈税的情况来看，本赛季需要交奢侈税最多的球队是勇士，高达1.84亿美元。第2名就是篮网队，高达1.31亿美元。第3名是快船队，高达1.25亿美元。勇士在赛季中期肯定会选择交易来降税的，届时篮网很可能会成为新赛季交纳奢侈税最多的球队。不过，篮网也有喜的方面，那就是蔡老板不差钱。篮网总经理马克斯今天在接受记者专访的时候表示，他已经得到了老板蔡崇信的授意与承诺，无论要缴纳多少奢侈税都没问题，唯一目标就是围绕3巨头组建起夺冠阵容。他们接下来还会再补强一个中锋。湖人新决定，洛杉矶湖人队组建了一套以老将为核心的阵容，他们经验丰富，但是体力和伤病可能会成为问题。在连续签人之后，湖人新赛季的奢侈税已经达到了3300万美元。不过，湖人今天做出新决定，他们还要继续签人，这次的目标是侧翼球员。据纽约时报记者 Mark Stein 的报道，目前相比于补充替补后卫，湖人更倾向于补充侧翼深度，而詹姆斯·恩尼斯是球队在自由市场上提到的一个名字。湖人目前在小前锋位置上只有詹姆斯、阿里扎和安东尼，目前只能打大前锋，所以他们想补强侧翼也是有道理的。库里换搭档，勇士队交着联盟最多的奢侈税，但是他们上赛季却没有打进季后赛。新的赛季，库里昔日的后场搭档克莱·汤普森即将复出，水花兄弟即将再次冲击总冠军。不过，根据勇士随队记者的报道，克莱在赛季初可能无法复出，而库里上赛季的后场搭档乌布雷和贝兹莫尔双双离队，库里需要再换搭档了。对此，科尔今天表示，我认为乔丹普尔会首发搭档库里，当然也不排除上达米恩里或是穆尔德。伦纳德签下了4年1.76亿，目前来看并不溢价。未来快船还会是总冠军的有力争夺者。篮网奢侈税已经超过了1亿，他们还需要中锋，你觉得谁更适合呢？在克莱缺席的时候，乔丹普尔会是库里后场搭档的最合适人选吗？